各位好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宗师讲堂。我们今天宗师讲堂呢，要来跟大家分享《谈天说地》176单元。那这这个单元呢，最主要是来跟大家分享中国最难懂的古籍《诗经》。我们知道呢，《诗书》《礼乐》《易》《春秋》号称六经，或者是《诗书》《礼乐》《春秋》。号称儒经五经，而这些经书的版本呢也非常多，其中呢书经的版本可以说是五经版本当中最多版本的一部书。而这个书经的版本呢它有真有假，而且呢它假中有真，真中有假，所以呢这个书经的真假呢非常令人困惑。就连孟子呢，他在读书经的时候呢，他就感叹地说：“尽信书，不如无书。”啊，尽信书，不如无书。也就是他读了书经之后呢，他觉得书经有一些记载可能不尽然是真的，即使在孟子时代都是如此。我们知道呢，“尽信书，不如无书”了这句话呢，其实就是孟子读书经的一个心得。那这样子不禁让仲丕想到，这个《诗书》《礼乐》《易》《春秋》不是都是孔子整理的吗？那孔子自称为述而不作，信而好古。那很多人呢都觉得说，信而述而不作，信而好古，孔子怎么会作假呢？但是我们可以知道，《诗经》呢，从两汉之后就有非常多的版本。所以我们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这个五经当中最难懂的一部书就是书经，而书经的版本又是如此之多，连孟子都感叹地说尽信书不如无书。那么书经究竟有什么神奇之处，又有什么令人困惑之处？所以今天我们就来跟大家分享中国最难懂的书籍尚书这一部书。在分享这部书196单元呢、我们要来跟大家分享分成四段。第一段呢，我们谈到孔子所讲的述而不作，信而好古，究竟孔子编写的这个书经我们现在是不是仍然看得到。第二段呢，要来跟大家分享先秦诸子常常引用书经，引用易经。而在引用书经的时候，这些先秦诸子所引用的书经是不是现在我们能够看到的书经？我们知道呢，在读春秋的时候呢，我们发现呢，春秋经里面所引用易经的条文呢，在现在版本的易经当中其实也是有出入，有些人甚至看不到。那先秦诸子他们引用的这些书经究竟我们现在看得到还是看不到？这第二个部分里头，我们要来跟大家分享先秦诸子对于书经的引用。第三段故事呢，要来跟大家分享历代儒家对于书经又做了哪些整理的功夫。最后一段呢，要来跟大家分享我们为什么会发现书经可能有伪造的问题，以及最新的考古发现。所以我们大概来分这四段来跟大家分享。那今天呢，要来跟大家分享述而不作，信而好古。我们这里头我们可以看到，述而不作，信而好古，这是出自伦理述而篇。伦理述而篇讲说子曰述而不作，所以这个述而篇呢，其实就是述而不作呢，其实就是述而篇的第一篇文章了。子曰述而不作，信而好古，却比于我老朋，这是孔子讲的话。我们知道呢，《论语》是记载孔子跟弟子言行当中非常重要的一部书。而在这部书里头，很多人都认为啊，儒家思想其实是创自于孔子。但是这句话说对也对，说不对也对。为什么呢？因为孔子自己说是自己是述而不作，述而不作。既然孔子认为自己是述而不作，然后孔子又自己认为自己的东西，自己所写的这些六经也好，五经也好，都是之前尧舜禹汤文武周公他们曾经在谈过的东西，曾经在做过事情。
所以孔子说自己是述而不作。那因为孔子呢，我们知道呢，他非常重视礼乐，非常重视教化，非常重视文化。而孔子呢，之前的尧舜禹汤文武周公，他们对理想社会的论述，就是孔子所追求的目标。所以简单说，孔子的意思就是说，自己只是重复把这些先圣先贤的言论，还有这些先圣先贤的思想，把它套用在现在的社会而已。我们可以见得呢，就是因为这句话，孔子自己说：“述而不作，信而好古。”也就是说，孔子一生当中，他只阐述先王之道，而且呢，他不乱加自己的意见。不错的意思是说，他不会乱加自己的意见，全部都是先王之道。那为什么信而好古呢？信而好古的意思呢，一般人的解释就孔子把这些先王之道，把这些先人圣贤之道，其中把他所相信的部分把它记录下来，把它保留下来，这就是所谓信而好古。信是相信，也就是因为笃信先王之道，因为相信先王之道所说的道理，所以呢，他非常喜欢这些先圣先贤所传述的典籍思想。大概这句话我们通常的意思是这样啊，但是后面还有一句话叫却比我老彭啊，这句话就令人觉得非常困惑。为什么却比我老彭究竟是讲什么？你可以就字面上来翻啊，就是说我觉得我如果确实私下的意思的，就你说这样算什么一个什么样的精神呢？或者是这样算是一个什么样的读书方法呢？我私下认为，我的作为就好像前朝，就好像商朝的一个大贤臣，名字叫老彭。所以呢，有人认为说这是他的老彭是商朝的一个贤人，而这个老彭呢，可能是武丁时代的一个老彭。但是呢，因为这个老彭的意思呢，后来在注解经书的时候有很多种注解的方法，例如说三国时代专门注解五经的王弼，王弼在解释伦理这一段话，他说老彭呢，老是老子，我们看这个下面后面骑着牛的这个老彭老子，然后呢彭是谁呢？彭是彭祖。所以呢，从王弼之后呢，这个老彭究竟是谁，就有非常多的说法。我们知道呢，王弼在解释论语的时候呢，他说老是老子，彭是彭祖，也就是却比我老彭呢，是说因为彭祖呢据说是孔子的祖先嘛，那老子孔子又曾经问礼于老子，所以却比我老彭，也就是说我嘛要么呢就像老子一样，要么就像我的祖先彭祖一样。如果王弼这种解释方法对的话，那么老子的道德经恐怕也是述而不作，恐怕也是述而不作。所以呢，他说像老子写道德经述而不作，那我却比我老彭，那我恐怕也是述而不作。彭是彭祖，是中国最长寿的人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这是第二种解释。那第三种解释，有人说老彭呢，其实不是彭祖，为什么呢？因为彭祖毕竟是一个可能是一个虚构性的人物，老子是确实存在。那彭是谁呢？他说彭是商朝时代有一个大夫，这个人名叫彭贤，彭贤，也就是却比我老彭，就是老子跟彭贤这两个人，而不是老子跟彭祖这两个人。那也有人说认为说老彭呢，其实是个巫师。老彭呢，其实是个巫师。是个什么巫师呢？因为呢，老彭，一个叫做呢巫贤，一个叫巫彭。巫贤跟巫彭，所以呢，巫贤跟巫彭，巫贤是谁呢？巫贤是中国神话传说当中卜筮之主。那巫彭是谁呢？巫彭是传说当中的医药之主，也就是巫彭跟巫贤呢，是中国神话传统当中作为卜卦、作为医师、作为医药之主。因为古时候呢，这个医卜不分呐，
啊，说这个是其实是巫咸跟巫卜，好，这是第三种说法。也有人讲说，奥斯老彭是商朝时代的一个贤人，他的名字就叫老彭。所以不管怎么样呢，他却比我老彭的意思就是说了，我私下觉得说我充其量了不起，只不过是像老彭一样这样的人。因为什么？显然这个老彭呢，也是素而不作，也是性的好古。也就孔子说啊，他自己素而不作，性的好古。弟子就问他说，你为什么这么说呢？那你觉得你像谁呢？然后他说，我充其量啊，只不过是像前朝时代的一个人叫老彭，或者是前朝时代的老子，加上彭祖，或者是巫咸，或者是巫彭，啊，反正却比我老彭就有这么多的意思。啊，另外有一种说法说，却比我老彭，这个我这个字呢，它其实并不是真正我的意思。为什么这么讲呢？他说这个我呢，其实是亲近的意思，亲近的意思。为什么？例如说，我们常常写说"我佛慈悲"，"我佛慈悲"并不是说这个"我佛慈悲"，这个我呢是什么？是亲近佛法。也就是说，我却比我老彭呢，意思是说我因为喜欢彭祖，因为喜欢老子，所以我私下比你，我觉得我更像他。所以我这个意思，也有人解释说，这个意思是亲近的意思，所以说我佛慈悲，意思说我亲近佛陀慈悲的心，我向往佛陀慈悲的心。所以呢，孔子加上孔子，因为他曾经形容，他曾经说过鲁王的支柱，前去周朝的京师，拜会了老子，啊，他拜会老子说出来的时候，门人问他，说老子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孔子说："老子犹龙也。"有这段话里头，我们之前曾经跟大家分享。所以呢，孔子既然形容老子是犹龙，而他却比我老彭，意思是孔子也觉得自己像龙吗？他的意思是说，孔子的意思是说啊，我的本事没有老子那么大，我最多呢，只是比拟老子而已。所以的意思说，老子的《道德经》呢，也不是老子所做的。老子也是素而不作，性而好古；孔子也是素而不作，性而好古。那素而不作，性而好古呢？它还有一个用意，也就是说，它所传述的这些道理，《诗》《书》《礼》《易》《春秋》都没有自己创建，都是尧舜禹汤吴鲁周公这些先圣先贤，他相信的话，把它摘录下来。既然他是素而不作，也就是说，这是古代贤人呐、啊，他们待人、他们处事的道理，不是真正的孔子的创作。所以孔子说，他只相信真理，只相信纲常，只相信伦理，只相信这些先圣先贤的道理，对我们人生的生命非常重要。这些古代的先圣先贤，他不是八股，所以孔子呢，三思书。孔子三思书的记录啊，在很多书籍里头都谈过了。也就孔子呢，他把古代的诗书呢，把它删成现在这个样子。也就是说，他只挑那些他认为是相信的这些话，他把它留下来。至于说他那些不相信的话，他觉得没有传递的必要，所以他就弃而不用。啊，弃而不用。也就是说，这句话孔子的意思就是说，我如果能够像彭祖，或者是像老子，或者像老彭这样的人呐、啊，我把学习正道之后，我把正道往下传递，所以充其量呢，我只不过自己觉得说，其实我可以做老彭做过的事情，所以叫做却比我老彭。简单来讲，这句话的意思是说，孔子自己说素而不作嘛，又说性而好古。既然如此，为什么后面又有说书经有非常多版本呢？也许呢，孔子在整理《春秋》、在整理《书经》、在整理《易经》、在整理《礼经》的时候呢，他就担心呢，有人可能会妄作聪明，有人可能会说啊，这句话是不是你加的？例如说我们之前呢，大家都知道的一个故事啊，鸠摩罗什啊，他翻译佛经的时候。有人跟他讲说："鸠摩罗什啊，鸠摩罗什大师，
你翻译的佛经，我们怎么知道你翻的究竟对不对呢？阿难尊者呢，在记述佛陀的话，别人也就问他，他说：“我们怎么知道你究竟有没有乱加自己的方法呢？”鸠摩罗什说：“我如果翻译有一点的错误，我有点错误，让我全身去世之后呢，包括火化，我全身化为灰烬。如果我翻得不错，让我把舌头留下来吧。”所以据说释迦牟尼佛的，据说这个鸠摩罗什他火化之后呢，他只剩下留下舌头舍利，证明他的经书是正确的。孔子也有这个意思，他说述而不作，却述而不作，信而好古。也就是说，他的意思是说，我绝对不会妄自聪明，在这边加上一句自己的话，我也不会呢自作主张把我的话呢加进去。他有可能是担心有人会这么做，所以他就自己说，我的版本呢是述而不作，信而好古。所以呢，孔子你也可以说是他是一个宣传家。为什么说他是一个宣传家？因为他信而好古，信而好古，也就是说，他觉得古籍当中可信的部分，这些可信的部分呢，他把它宣扬出来。所以呢，他到处宣扬圣王之道，他去周游列国，到处宣扬圣王之道。因为古时候的人呐、古时候的人，一切都是从质朴开始。所以呢，《伦理先进篇》这样记载，孔子曰：“先敬以礼乐也仁也，或敬以礼乐，君子也。如用之，则无从先进。”什么话呢？孔子说呢：“先敬以礼乐也仁也。”也就是在礼乐之前的人呐、在礼乐礼法制度之前的人呐、就是野人，而在礼法之后的人呐、就是君子。所以他说：“先敬以礼乐也仁也，后敬以礼乐，君子也。如用之。”假设这两种人呢，要我选择，究竟是要选择呢曾经受过礼乐熏陶的君子，还是要用从来没有受过礼乐熏陶的野人呢？孔子说：“则无从先进。”什么叫无从先进呢？也就是说，我宁愿去选择那些呢还没有受礼乐教化的人呢。因为为什么呢？因为这些人呢比较质朴，这些人呢比较率直。那为什么他不用曾经遭受过后进的礼乐的君子呢？也就是受礼乐熏陶的君子，他为什么不用呢？孔子说了因为君子呢往往过于文饰，也就是说，这个君子呢常常把自己包装得漂漂亮亮的，这样呢就失去了直率。所以孔子说，如果我要用人，我宁愿选择直率的人，不会去用那些呢曾经受过礼乐教化的人。为什么？因为这些性子直率的人呢，他比较实在，虽然他粗野一点。所以有人把这个《伦理先进篇》这一句话叫“先敬以礼乐也仁也，后敬以礼乐，君子也。如用之，则无从先进。”先进的意思，我们现在讲的某某人是我的先进，其实就出自这句话了。这是我的前辈，我们叫先进。这个先进呢，这两个字呢，其实就是出自于《论语》的《先进篇》。他说：“先敬以礼乐，叫做野人；后敬以礼乐，叫做君子。”意思是说原来的意思是说，受到礼乐制度熏陶的人叫做君子；没有受到礼乐熏陶的人叫做野人。如果我要用人的话，我宁可用野人而不用君子。为什么呢？因为呢，野人多质朴，君子他说野人多质朴，君子呢就没有那么质朴了，没有那么直率了。所以用人呢要用直率一点。为什么？因为他们虽然粗野，可是比较实在。君子因为他经过礼乐教化嘛，所以他并不会把心里的话直接讲出来，他可能绕着弯子讲。
所以呢，我要听半天才晓得他的意思，所以呢，我会非常辛苦，有这种意思的，有这种意思。所以，我们再回过头来，再来谈一谈呢、我们在上一段，在这个《论语》在这个《孟子滕文公篇》里头，孟子所引用苏进的话，这个《滕文公篇》他说：“孟子曰：‘汤居薄，以葛为邻。葛薄，放而不仕。’汤使人问之曰：‘何谓不仕？’”曰：吾以公牺牲也，汤使移之牛羊，葛伯食之，又不以事。汤又使人问之曰：何为不是？曰：吾以公自胜也，汤使播种，往而耕之，老弱溃死，葛伯率其民，邀其有酒食，蜀道者夺之，不朔者杀之。有童子以鼠若响，杀而夺之。书曰：葛伯愁响，此之谓也。啊，什么意思呢？因为在书经里头记载了一句话叫葛伯愁响，然后他就说葛伯愁响什么意思呢？啊，这就是呢商汤伐灭葛的第一战所记载的这件事情。啊，他说这就是葛伯愁响，此之谓。那葛伯愁响什么意思呢？是为其杀是童子而终之，也就葛伯愁响的意思呢，就是商汤借着一个小孩子被杀的这样的一个事故，率兵入侵了葛国，率兵入侵了葛国。所以呢，四海之内，当他要进入葛国的时候，四海之内的其他小国家都说啊：“非富天下也，为匹夫匹夫复仇也。”也就是商汤并不是为了土地。并是不是为了想要葛国这块土地，而是什么呢？而是要为这个小孩子报仇，而是要为那些被葛伯抢了粮食、被葛伯杀了性命的这些送饭的、送酒的、送肉的这些人，要替他们报仇。为什么？他们太岂有此理的啊！所以呢，他说了：“使一争而无敌天下。”东面而争，西夷厌；南面而争，北狄厌。曰：虚西为后我。也就是说，到处老百姓呢，都希望商汤赶快去解救他们，赶快去解救他们。他说：“西为后，民有民之望之，如大旱之望也。”老百姓盼望商汤的老代来到，就好像呢久旱之后呢，想要得到甘露一样，想要甘露一样。所以他说：“回绝贤王，少我修卓王。”他说这些。十一战这些国家呢，君子食玄黄之肥，也就是君子呢用的篮筐装的非常漂亮的衣服来迎接周朝的君子，小人呢也是用的漂亮的竹筐，盛满了很多的稻米，盛满了很多的粮食，而且用水壶装了非常多的酒来迎接我的小人。所以我们可以从这句话可以看到，君子跟小人呢、以前呢、他其实不是现在君子小人的意思，而是什么？而是一个在上位的人，还是下位的人？他是等于是在社会上有两个阶级啊，你可以把它解释成一个叫贵族阶级，一个叫平民阶级，啊，但是我们可以从这句话里头，啊，他又引用说：“太师曰：‘我吾为养亲离之将，则取离蚕，杀伐用张，鱼汤有光。’”我武为阳，意思就是说我的军种非常盛大，我的军长非常盛大，虽然我入侵了各国各国，但是杀伐用张，鱼汤有光，有光，也就是我的杀伐果断，我到那边去呢，只把那些不好的人全部干掉，而那些好的人我都一一解救。他说：“不行王政云啊，果行王政，四海之内皆举而、望之。义以为君，其楚虽大，何谓焉？”这其实是这个我们之前曾经跟大家分享了，这其实是《滕文公篇》的一段呢记载，一段记载。这段话里头，我们可以看到孟子的学生万章呢，他来请教孟子，说像宋国这样的国家，他夹在齐楚之间，他说想要行仁政，有可行吗？如果我行仁政呢，我没有武备，而齐楚率兵来华怎么办呢？孟子告诉他：“不要怕，不要怕，你如果是行仁政，你就好像商汤一样，
商汤行仁政，而华天下，天下皆归焉。哦，这个道理的通不通我们不知道，但是他讲的非常的义正言辞，讲的义正言辞啊，他说你只要行人道，所有国家呢啊，他都会来归顺你，所有国家人民呢都希望你去，所以你就是下一个商汤。可见在东周时代啊，周朝的这个力量其实非常衰微了。为什么呢？因为孔子一心一意想要恢复西周的礼法制度嘛。可是呢，孟子呢一心一意的想要重新实现一个仁政的社会嘛。所以呢，孔子诠释的君子，孟子诠释的仁君啊，不是没有道理。也就是说，他们想了一个方法来实行自己的抱负，而他们实行自己的抱负，其实是刚跟当时社会的关系有关。也就是说在这个春秋时代，周朝的礼法虽然衰败，但是周朝大一统的格局似乎还在，所以呢，孔子一直赶快希望恢复社会秩序，希望恢复原来的先王之政。但是到了孟子时代，已经到了战国七雄争霸的时代，这时候周朝已经不算个东西了。所以孟子知道呢，想要恢复周朝已经没有希望了，所以他就干脆讲说，你赶快来实行仁政，你就能够统一天下，你赶快实行仁政，天下就能够太平。所以孟子的重点是实行仁政，孔子的重点是恢复礼乐制度。所以他们两个啊，主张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啊，是因为他们面对的社会，面对的社会环境它不一样。而孔子呢，他还引用非常多书卷的记载，孟子也引用非常多书卷的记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啦，这样的一个结果，也就是说一个小小的一个送饭的过程，一个小小的送肉的过程，一个小小的送酒的过程，而在过程当中引起一次的灭国之战。灭国之战，而这个灭国之战呢，就是记载在书经当中，叫做葛伯筹饷。葛伯筹饷，然后呢，他又说：“昔有祸其来无法。”这也是书经当中的一段话。祸的意思是王，也就是为什么王啊，为什么要那么慢来呢？好、哦，为什么要那么慢来呢？就是我等待真正的国君。当真正的国君出现的时候，我就不用再受这种暴虐的统治了。所以呢，孟子说，周武王伐纣，就如同商汤华解一样，我也在等待一个能够呢，像周武王伐纣，像商汤华解一样，这样圣君的发生。然后他甚至讲了一个，他说例如说周武王伐纣的时候，有一个国家叫游幽王，游幽王的王主呢，因为呢死活不肯听我的命令，所以周武王就东征啊，周武王就东征啊，所以他特别提过说，但周武王东征的时候，游幽国的臣子的官员用玄黄色的布帛装满在竹筐里面来迎接我的君子，而有忧国的老百姓也用了竹筐里面盛满的米饭来迎接我的小人，来迎接，而且还有用这个水瓶装满了酒来迎接我的三军。意思就是说啊，这个武王伐纣啊，虽然有一个国家有一个诸侯叫有忧王，有忧王不肯服从我，但是我仍然这样做，所以这是有忧王不得不遁走。但有忧国，这是有忧不为臣这句话，现在的书经里面并没有这句话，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书经太师篇里头讲说，我武为阳，也就是说盛赞周武王的军容非常盛大，侵入了商周的疆土，虽然周武王呢那么小。周氏的王室呢，仅有一点点西岐之地，可是呢，当他发动
仁义之战的时候呢，商纣王的这些所谓号称80万大军，一夕之间片瓦无存，一瞬间片瓦无存。所以呢，他说啊，宋国是一个小国家，但是你只要行仁政，你可能会变成像商汤一样，像周文王一样，像周武王一样。既然如此，你又何乐而不为呢？你又何必担心齐楚呢？当你行仁政的时候，齐楚可能要怕你吧。好，他有这样的意思。所以他说书经，他这个又引用书经五成篇。但是呢，孔子在引用书经五成篇的时候呢，孟子在引用书经五成篇的时候，他又讲了一段话。啊，他讲，他说树啊，他说啊，他说这个书经记载了那么多事情。啊，特别是五成篇记载那么多事情，但是我只取其中两三篇，两三句话而已。啊，然后他说为什么呢？因为五成篇所记载的这个武王伐纣之战呢，血流成河，连那个木瓢都被血液，都被血流成河的血水给漂流走了。然后他说这件事情怎么可能发生呢？一定是不可能发生。为什么？因为做武王是仁政华暴政，既然仁政华暴政，怎么可能血流成河呢？所以我们知道孟子所看的书经五成篇可能真的有那么一句话叫血流成河，但是现在我们看不到。所以我们就有人就在想说，那其他先秦诸子所引用的这些经典文字跟现代文字有没有不一样？孔子虽然说自己呢信而好古，述而不作，但是历代的这些诸儒啊可能并不这么认为。所以我们知道现存的这些经典或多或少都经过一定的改编或一定的改版的程序。而在这个五经当中，就中批的看法，可能书经最为严重。为什么书经最为严重？因为书经是在五经当中唯一是历史记载的一个版本，也就是书经它作为夏商周三代的历史文献，历史文献啊，所以人们在读书经的时候，其实他是在读夏商周三代的历史文献。可是当他在读夏商周三代历史文献的时候，总是有些他喜欢的，有些不喜欢的，所以他就把他有喜欢的把他留下来，不喜欢的他就把他改造变成他喜欢的。也就对，特别是对统治阶级而言，这件事情非常重要。为什么？要强化自己的统治的正当性。不管哪一个朝代，明朝也好，清朝也好，民国也好，或者是中共建政以后的事情也好，如何让自己变成具有合法性非常重要。所以呢，对于历史的解释，他一定想办法透过各种途径来重新定义这些历史上曾经发生过的事情。例如说台湾目前的对历史的解释也是一样，也就是我们可以看到他对历史上曾经发生过的事件，有时候他故意抹去，有时候他故意改写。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早期的国民党曾经这样干过，共产党也曾经这样干过，台湾的民进党现在也正在干这件事情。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从这种观点 来观察孔子所说的述而不作，信而好古，我们就不得不佩服孔子的道德勇气了。因为一个人能够做到信而不作，信而好古，述而不作，不简单。也就是不管社会潮流如何变，你往左偏也好，往右倾也好，你往统偏也好，往独偏也好，历史就是历史，我就忠实的呈现历史，我不会因为了或统或独或左或右，我去重新去诠释这些历史事件。所以从这个观点来看，孔子的述而不作，信而好古，我们就觉得说，孔子这个人真的很了不起，难怪几千年来啦，比孔子聪明的人已经大有人在。比孔子文学素养好的人也大有不在，大有人在，可是唯独孔子深受推崇，深受推崇。即使面临很历朝历代，有时候呢，孔子也被打压。例如说五四运动，
或例如说更早的法家时代。但是呢，孔子都能够屹立不摇，可见孔子的这个述而不作，信而好古，有我个人是认为啦，可能有一点功用，也就是我们一般人都相信了，孔子是真正记录的当时夏商周三代的历史，他至少不会编造，他至少不会改写，他是述而不作，信而好古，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从这个观点来看，孔子的述而不作，信而好古，我们就不能说孔子呢这个人呢、啊，这个食古不化。我们知道孔子周游列国，他辗转于诸国之间，他见道义不行，他到了68岁以后，他重新返回鲁国。也许从那时候开始，孔子呢，跟着他的72弟子，开始整理六经的典籍。根据《史记》的记载，他说他三思书，定礼乐。三思书，也就是《诗经》跟《书经》呢，可能在当时非常非常多。有人说《书经》当时可能有3000多条，或3万多条。《诗经》呢，不是只有300首，而是可能有3000首。三思书，那定礼乐，他定正了礼乐，定正礼乐，按照自己所看所闻。然后他把周朝的礼乐制度把它定一个最合理的版本，然后呢赞周易重新诠释周易，然后著春秋，按照儒史重新撰写春秋。所以呢，诗经他以南城为始，以周南为始。为什么以周南为始？因为周南是所谓的少武雅颂之音，他选择了300首，其他都删除。而是书经，当时叫书，其实就是尚书的意思啊。然后尚书呢，他以尧典、舜典为首，而忠于秦氏，又重定礼记，还有乐记，赞著周易而作十易，于是又有彖传、象传、系辞传、说卦传、续卦传、杂卦传、文联传，总共有10篇文章流传下来。而且他著春秋，按照儒史为基础，欲褒贬，微言大义，别善恶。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孔子其实呢，他一生当中都在做一些事情了。也许这些事情本来他不是那么想做，但是后来他觉得说他自己来日无多了，所以他这件事他一定要做。所以我们知道，孔子一生的学问，做学问就是述而不作，而述而不作呢，就是把古人的东西好好的整理下来，流传后代。然后把它编定出来，这样他认为就够了。信而好古，他选择是什么？选择相信这些古圣先贤的言论，而他把那些爱好相信的话把它记录下来。意思说他不是想出风头了。他有问他说干嘛这件事，他说我不是想出风头啊，如果是你要比你古代的人，我告诉你却比我老彭，我私下这么认为，我连公开的讲我都不敢这么讲，说我就公开的讲我不会讲，但是私下来讲，我希望我做了像老彭一样的人，如果我能做到他老彭，这样就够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对照中国几千年历史，孔子信而好古，述而不作的这种精神跟情怀，在现在这个时代尤其值得推崇啊，尤其值得推崇。所以因为时间的关系啊，我们跟大家分享有关于《书经》的第一段，五经当中最难懂的古籍《书经》的第一段。在讲《书经》的真伪之前，在讲《书经》的版本之前，我们先讲一段呢、啊。孔子的话叫做述而不作，信而好古，我们就先讲到这里。下一段故事我们要来跟大家分享先秦诸子他们究竟怎么引用书经，而这些书经又跟现在版本的书经有没有什么不一样。所以今天的故事我们就先讲到这个地方，告个段落，感谢大家收看，我们明天再见。